叫我小管就可以。然后那个，然后第二个 Square Beat 是我用的，反正就是因为其实我也是玩 Beatbox 出来，然后之后就是跟国外很多朋友，然后说有该有个英文的 ID 这样，然后 Square Beat。然后第三个台湾粉末里，那个如果有玩 Beatbox 的朋友的话，就是这是一个。很碰你是那个一个欧洲的一个很厉害的，就是他算是他会 beatbox， 但是他主要是就是一样类似钢琴，就我们就像这场，就是他是提供一个平台，然后让就是世界各地的 beatboxer 就是有机会被就是全世界看到这样子，然后他们不定期会举办个比赛，然后今年我们台湾就是难得有一位高手就是踏入世界赛，就真的很酷。然后这是他们帮我取的名字啊，我也是自学之后看有没有办法成为台湾的特别奖。OK， 谢谢。好，所以那个 Squid Beat 是你的绰号是吗？其实跟小管差不多。啊，了解。因为我原本我在做制作这个关键字，我以为是一个流派之类的，没想到是什么特别的角色，像是。好 ，OK， 好，那么下面一位是伟成。好，伟成，我们掌声欢迎。Hello， 大家好，我叫伟成，可以叫我 Win。我三个就是我也是做室内设计行业的，就是做室内设计，当时很久一种。然后本身的个性就是，我是把我的个性写在上面，就是说我比较喜欢观察一些事物，对一些事物很有想法。然后我会观察后，我会自己想象嘛，因为毕竟我是做设计的，所以我会有很多。想象空间，像我现在今年这个店，我就开始观察说，哦，为什么它会这样摆设，这样比例，这样的美感，这样子，那我就会感受比较多。然后就是身体的感受，我希望我每到一个空间都能直接感受到那个空间的氛围。然后比如说音乐的感受，就是我也很喜欢音乐。然后 beatbox 也是，就是觉得是，对我来讲，它是一种神乎其技的一个技巧。这样子，谢谢。谢谢伟成。这不是我这不是你啊，因为你的那个 Facebook 的年轻是什么是不是啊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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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我是这三个关键词，我愿意学习，然后我看起来很呆呆的，看起来不会呆呆的，然后我还要再加，然后我今天来这里是因为我们班上有个同学，他玩过 B-box， 然后见了他的表演之后，我就觉得这个，这是一个艺术。好，谢谢。你的英文名字是 Ian 吗？嗯，对。对，因为那个他也叫 Ian， 就是你点进去，就是OK， 好，掌声欢迎。大家好，我叫 Chris， 然后其实我有一点忘记我的关键字。就是我是在做展场这一方面的那个业务啦。那音乐爱好者的话，其实我本身是还蛮喜欢听R&B 的音乐，然后我蛮喜欢听 Rap。然后记忆连接这部分，其实我觉得我记性还蛮差的，但是我比较会用音乐去联想我可能当时的一些记忆点。然后阿卡贝拉的话。这是因为我最近有接触了一个活动，那它是就是无声伴奏，然后我觉得其实跟这一次的讲者还蛮 close 的，对，然后所以还蛮想了解说，就是针对单纯用嘴巴来去制作出一段的那个 melody 是什么样的感觉，对，大概是这样，谢谢。谢谢，就是看到阿卡贝拉，我那时候就想到那个什么咻咪嘟啊，对，就是类似那种节奏。好，来，那接下面一位是月翰，一样是没有那个大头贴的，好，掌声欢迎。
个活动，然后提供给我。那我们在班上本来就是很 match 很 match， 然后因为都是很喜欢音乐的同学，所以说就是刚好这个活动他就提供给我，然后我觉得真的很不错，所以说就想说来，因为我真的没有参加过什么有关音乐的，就是像类似这种活动的一个经验，所以就想说来，然后另外一方面就是想说可以增加自己的另外一个专长，因为我原本是合唱团的，我是在合唱团，然后现在要往流行音乐方面走，那我不会什么乐器，所以说想说培养一个，就是用嘴巴做出一个音乐，我觉得真的很特别，所以想说就是流行音乐加上 beatbox， 就是对，然后这个当一个路线走，谢谢大家。其实刚才那个月后他提到这个部分，就是因为他以前他说他之前在他目前在合唱流行音乐社，流行音乐社对，然后想要再多，他想要再多学一个这样子，就是他可以用透过口部嘴巴这样子的一个方式，然后来制作音乐这样子。然后我就想到，其实有时候像我们就是难过的时候啊，或是心情比较悲伤，或是有时候开心的时候，我们就例如说我们想要自己制作一段音乐，那代表当时的那个心情。或许透过这样的一个方式，我们就可以自己制作属于自己的一段音乐这样子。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好处是那个，假如说男生在当兵的时候，就是站哨没事情就可以在之类的，对，我就想，哎，这个好处还蛮酷的。好，下面一位郑玲有来吗？郑玲，好，那再没关系，接下来另一位燕仁，掌声欢迎。大家好，我叫张燕仁。然后就是我听看到在 TWB Box 社团里面看到李荣老师有 PO 这个活动，然后因为我学 B Box 是差不多从2012年的9月到10月开始，就是在我电视上看到超级魔王大道那个很厉害的 Echo 高手的表演，然后就开始觉得啊我没有才艺，然后就只会就是想要培养一个才艺，然后就开始在差不多那个时候开始自己在网络上学，然后就学了差不多一年多，可是都没有跟那个有 beatboxer 有交触，然后想认识一下大家，然后就是想增加自己的那个战斗力。然后我今天的两个同学都是我带来的，就是刚好同班同学，然后一个人来觉得好寂寞，然后就想说带一点人来就比较不会怕，然后就这样，谢谢大家。燕仁他有讲到这个，就是看到那个魔王大道上面 echo 嘛，那其实我之前也是看，就我刚才看那个就是飞哥那个节目，就有那个阳明山天线，就前四兄弟，对，就是以前看他们的节目，然后里面就有讲到是什么以前那个什么刺那个秦王的那个过程啊，就有人还。不刺客，打刺客，然后就不打刺客，不打刺客，然后就哦，这样我也会，这样子，这是觉得很好玩。好，那下面一位梅杰，看来应该是没有在现场。好，再来，好的，那我们的两分钟自我介绍到这边。那其实有一些朋友是没有被制作到简报的这样子，那我们要不要上来做个简单的自我介绍？一样两分钟时间，好吗？好，来，掌声欢迎这位朋友。大家好，叫我阿正就可以了。那我是因为那个 Chris 的关系，但是我本身是做设计，网页设计跟平面设计，然后我有开家玩具店，然后我很热爱各种的表演艺术，不管是唱歌、跳舞、B-box 什么，我都很有兴趣。那前阵子我女朋友他们公司请了一个职业团唱 a cappella， 那她听完现场之后，她就觉得。哇，真好听！一定要叫我去学。后来我就上网找了一下，哦，阿卡贝拉，好 ，OK， 我就找到一个地方，然后就去学，就我就开始学阿卡贝拉。然后后来在社团认识 Chris， 然后他因为介绍说，有 B-box 的活动，那我对这个也很有兴趣，但是也没有接触，对，就想来看看。因为我觉得，对我也蛮想学，应该都跟唱歌有关系，我觉得会让自己的表演可能更丰富一点。对，谢谢大家。好，那
再来给我们说就是雨辰啦，掌声欢迎。好，那大家好，那我为来参加这个活动，完全是因为李荣老师要开这个课。其实是看到老师上面那个页面有那个活动，而且那个价格也才300块而已，想说那就一定要来参加这样。那我其实接触 B-box 也才1年多了，那觉得自己进步的应该还有很大的空间这样子，因为有些高手练得像我这种时间就已经进到全国赛了，可是我现在进都进不去这样。那其实现场我还蛮羡慕他们三位这样子，因为他们才高中生就知道什么是 B-box 这样子，我是拿到大学我才知道，而且那个其实李荣老师他第一次我就那个我在升大学的时候就上过他的课。只是那时候我真的是很烂，这样连16B 都打不出来的。对，那现在觉得是有比以前还进步了。那希望借由这一次能再提升自己实力的。好，谢谢。